这种了。这台机器的问题点有两个，一个是小号的发探头，它这个探头坏了。另外的话就是小号的发探头里面的，就是控板也坏了，也就是说这个探头是废了，没办法用了。然后呢，光疗砂这个探头，光疗砂这探头呢，现在它是没有电的，没有电的话我测试过，然后呢里面的主板故障，没办法使用，就是没有信号输出，没有电到，就没有办法使用它的一个微电功能。所以的话，现在这台机器能够正常使用的就是这三个探头咯，这三个探头，一个Y 型探头，一个是平面探头，再加这个大套的一个副探头，就这三个探头了。这几个探头能正常使用。如果要修的话，我这边没办法修，因为没有主板，没有控板。所以的话呢，现在这台机器就只能这么用了。如果要弄的话，只能你跟原厂家跟他们沟通，问他们拿主板这些东西。